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你下午就是看到做了很多小猪佩奇，做了这么多小猪佩奇，有没有什么感想？画了一下午的小猪佩奇，我恨死这个长得像电吹风的家伙，长得像电吹风的家伙。回去买2斤猪肉好好混一下。这个卡人是用什么卡？是一个美食文化节的活动，所以他们请了一个这样的座谈会的这样一个师傅，估计他也是第一次画这个小猪佩奇。他开始没有想到画这个，但是同学们一直要求，师傅能不能来一个小猪佩奇？他就画了一个下午的这个小猪，至少有100来个吧，就已经生无可恋的那种感觉了。他们都说非常社会。